被害人女儿外形姣好，但开朗的外表下却有不为人知的辛酸。她在脸书上透露，香肠王沈姓男子不但限制母亲交朋友，还在她小的时候对她毛手毛脚。母亲怀了沈姓男子的小孩之后，男子还不断外遇，并威胁母亲，如果敢分手或是把事情说出去，就要对她不利。放话说，反正杀一个也是杀，杀两个也是杀。去年9月，沈姓男子怀疑同居10年的谢姓女友另结新欢，用竹棍把她打得头破血流，还关进冰箱里，差点就丢了性命。把妈放在冰箱里面，启动了那种大冰箱，之后还拿东西把冰箱门口挡住。接连涉嫌伤害同居人，全都是因为感情纠纷。沈姓男子民国91年遇到被杀害的罗姓被害人，两个人交往3年，却疑似因为劈腿涉嫌杀人。同年再和谢姓女子交往，却没想到谢姓女子也被他打到重伤，还塞进冰箱，差点就没命。摊开沈姓男子的感情史，除了第一任妻子，其余都不是本国籍，都是他在一中街摆香肠摊的外籍女店员。两个人发展出情愫，但只要谈分手，非死即伤。被害人的女儿在脸书上为母亲抱不平，现在沈姓男子可能因为杀人罪坐牢，母女俩忍受了他这么多年，现在总算能稍微喘口气。记者陈穗煌、种营台中报道。